大家好，我是爱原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原神 5.0 到 5.2 卡池首爆，雷神钟离复刻，火神泛用性超模，那塔新玩法奇龙爆料， 4.8 掉相思前瞻原神 4.8 卡池，那塔有大料，确定开放100级，火神铜曝光，火主新外观太绝了，绝去零前瞻。原神 5.0 到 5.2 卡池首爆，火神泛用性超模，那塔坐骑新玩法 5.1 双神复刻，各位大佬好呀，一起来看看今天都有哪些值得关注的信息吧。首先是有关 5.0 那塔角色的安排， 5.0 共三位那塔角色，分别是五星草系大剑小男孩、五星水系法器少女和四星岩系少女，三位新角色都是黑皮肤， 5.1 和 5.2 各只有一位新角色，分别是希巴拉克和火神。定位方面，草大剑小男孩玩烈绽放自己战场，要带一火一水后台，要不要触发燃烧反应我也不太清楚，五星水法少女还是玩烈绽放，同时拥有很强的大世界能力，也就是能在水面上行走，还有一个更不保真的就是 5.1 那个女角色很强，而且对几乎所有角色都有提升的那种，这么泛用的只能是火神了吧，很难想象火神有多超模。通过对比全角色拐力覆盖率，目前两个火属性拐角色班尼特和夏沃磊提供的数值基本上是全游最高的，闲云除外，并且还兼备奶妈的能力，再结合内鬼的消息来看，火神生存能力起码要强于班尼特和夏沃磊，拐力数值也要比这两个高覆盖率要比夏沃磊优秀。 5.0 纳塔的新玩法，也就是坐骑系统，类似浪船，坐骑系统与其说是骑，不如说是附身在龙的身上，在新玩法中角色会变成一条龙，纳塔有五种龙，其中三种大家在官宣的 PV 中已经看过了，也就是土遁、水遁和飞天龙，剩下两种分别是淡青色的龙可以自由飞行，另一种红色的龙会喷火。有关论坛上晒出的 5.0 到 5.2 复刻池，大家简单了解下即可，不过钟离目测会在 5.0 版本复刻，申鹤还差一次进混池，在 5.0 陪跑新兵四也说得过去， 5.1 火神加宗神势必会拉一波流水， 5.2 雷神加希巴拉克，如果不说版本海灯节应该是 5.3 了， 5.3 平姥姥入池，据说平姥姥的专武为长柄，88爆上适合消，后面还有 5.5 的少女队长，听说娜塔不落地，考虑麦的癖好，应该还有两个成男两个成女，买一下 CP 还是先留意一下吧。还有重磅的就是火神童的消息已经有了，包括火之印都放了出来了，是正经泄露的爆料图，提到过舅舅们开始整理手里的设计稿等图，很可能是已经有了娜塔的消息了，看来也并不是传言了。原神 4.8 卡池都没意思了，那塔有大料，确定开放100级，火神铜曝光，火主新外观太绝了。 4.8 卡池消息，说来说去这两个版本的卡池角色基本也就那么多人了， 4.8 是调香师纳维亚莱欧斯利尼路，当然 4.8 的卡池有更改的可能，比如改成申鹤星海，把某些角色往后顺延这样，不过总体来说应该是大差不差，基本就是这几个角色了，角色100级正式开放。我们现在都知道角色最高只能提升到90级，这是很多消息源和舅舅都确定了一条消息，那就是 5.0 纳塔开服的时候将会开放100级。100级有什么影响呢？主要谈论点就是某些反应会突然强势崛起，弱势的反应强度会追上来，比如超载激化，感电是跟角色等级挂钩的，水涨船高强度环境将迎来洗牌。纳塔